很多人都说中医治疗要很久很久才见效，急性子都等不了啊。其实这样的想法是不对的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你的健康好朋友张医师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真实的临床案例之急性支气管炎。抗生素只是权宜之计。相信大家都有生病的经验啊，大家通常都会去西药房拿药，用抗生素、退烧药、止咳水这些，有时候有效果，有时候没效果啊，来回折腾也要熬个2周才好。即使好了以后啊，之后也会频繁的生病，可能每个月都要生一次病，甚至我们知道啊，有的人生一次病啊，就要3个月的时间才能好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其实吃太多的抗生素啊，会导致我们胃肠道的菌群紊乱。大家想一下，抗生素就像是一个陨石啊，当我们吃下去以后，它就像陨石堕落在这个胃肠道上，把所有的微生物都无差别的杀掉。杀掉了以后怎么办？我们的胃肠道会再次建立新的微生物菌群，这时候建立的一般都是耐药菌啊，这就是满满进化能够适应抗生素的微生物了。这就导致我们之后很容易生病，生病了以后啊，用抗生素就不再奏效了。中药治疗有家效。很多人其实没想过找中医治疗啊，其实中医有至少2000年的临床经验在对抗这些急性感染，而且效果也绝对不差。普通的生病咳嗽啊，3副药以内可以见效，完全治好可能需要7天左右。而且使用了中药治疗以后啊，不仅感染治好了，体质也会变强，之后就不会再每个月都感冒生病，省下了不少的麻烦和医药费啊。我们自己在临床也遇到不少的生病咳嗽病人，这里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案例啊，这是比较早年的一个案例了。患者是我其中一个病人的爸爸，当时我们进行的是网诊，也就是通过手机联系来了解情况。诊断完毕以后，我们就会开药，安排药房抓药代煎，然后寄给病人，这样就能减少病人的麻烦，也不需要花时间去煎药，而且很多病人也都不会煎药啊。发烧不是坏蛋。患者当时候最痛苦的症状就是生病咳嗽，已经5天了，而且不断的加重。曾经吃过西药和中药都没用，当时候我们就进行简单的回答了解，知道他现在还有发烧怕冷。发烧其实是因为人体需要提高温度来对抗细菌病毒，适当的升温可以把细菌病毒的活动性明显降低，抑制它们的活跃。所以不要看到发烧就吃退烧药，这反而会让细菌病毒更加猖狂。我时常说发烧就像是一个警报器，是在告诉我们人体出现了急性感染的情况，需要重视起来，赶紧调整生活状态就能最早好点。但是大家严重忽视这个信息认为发烧就要退烧，那就大错特错。退烧药只是压制我们人体的体温调节中枢而已，而不是帮助我们杀灭细菌病毒的。虽然很多人吃了退烧药退烧了，但是3个小时以后药效没了，就会再烧起来，因为人体想要升温对抗细菌病毒，这是人体的智慧胃肠道也会咳嗽。同时呢，病人还出现没有力气的情况，这不是因为虚弱而是因为急性感染的时候，人体强制我们休息，把注意力专注在对抗细菌病毒的方法。其他还有喉咙痛，咳嗽的痰呢也是黄绿色的，说明细菌感染很严重当时我们就拿了一个舌头的照片，大家可以看到舌头的边缘和中部都是红红的，而且舌苔主要聚集在舌头的后半部分，这说明这次的感染和胃肠道饮食习惯有关系。那病人也说了，他是吃了油炸食品以后就开始喉咙不舒服，然后慢慢就出现咳嗽了。信息采集完毕以后，我们就开药，整个过程不到20分钟。吃了药以后，病人回复2副药就明显好转了，我们就让他把剩下的5包药喝完，这次的小感染才圆满的结束治疗期间我们还要让病人照顾饮食，不能再吃难消化的食物和肉蛋奶，多吃青菜水果，多喝水，这些都做好才能好得快做个视频不容易如果觉得我视频有帮到你，可以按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把影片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。每天都会有最新健康资讯为你保驾护航